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峰哥。今天呢，我再给大家开盒一款模型连续3天做开盒视频。这款模型呢是德国空军的狂风 IDS 攻击机狂风模型也是比较多了有狗仔的，甚至还有丽华的但是他们那几款，说实话我是不准备单独拿出来做视频的也就是借今天HM 的狂风归件给他们做一个集中的一个亮相，做一个简单的对比的一个测评。好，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盒。我直接用工具把它抛开、剪开算了好，我们开盒，希望不要中奖啊！当当当当，哇，一层塑料薄膜给我空调风给我吹掉了以前还是餐巾纸现在开始用塑料薄膜了，这是一个重大的改进啊！来，大家来看一下，怎么样？怎么样？好，不错，亚光漆面，经典的北约3色迷彩。德国空军，这是德国空军80年代的一款经典涂装。其实，在80年代，我们中国的那个国防部也派出考察团想采购由这个英国、德国和意大利联合研制的这款狂风战机但是由于当时他们的要价实在过高最后还是放弃了转而我们集中精力研发我们自己的一款战斗攻击机就是后来的飞豹战机歼轰7。这款是可变后掠翼的经典的可变后掠翼。我们看一下它的阻尼很紧不会这种松垮垮的感觉非常好，效果非常好。这边哇哦，这是什么乖乖？什么东西？哇，这是一款那个子母弹的步散器这是武器包。武器包里面这是狂风他送了一个子母弹的步散器。然后这一包呢，就是它的起落架飞行员和一些舱盖、替换件。好，现在我们先把起落架先拆开记得我说的方法，中间撕一个口子，然后直接拉到底。失败。之前都是很爽的，太中间也不行稍微要旁边一点去撕，然后撕不开这边再撕一下，你看很爽，对吧？倒出来，武器包也是一样的，直接这么拉到底，一口气这边断掉了，再来一下，好，拉到底，倒出来。根据我的习惯我们先安装起落架，前起，这样就到位了直接插进去就可以了轮胎朝外没问题，轮胎朝外没问题，一定要卡到位它这个支架是金属的轮胎的支架是金属的，轮胎是不能动的。前起塑料胎，主起是橡胶胎，舱盖这里有卡槽的我们卡进去就可以了。Oh my god， 这什么居然断了，待会儿再去粘一下吧。这是它是一个不小心安装时候不小心把它的着陆灯给压断了没看仔细，它这里面有个着陆灯有小着陆灯压断了，然后给它粘一下，粘上我的5800胶然后把这个灯给它粘上去。
好，不要动了。那个起落架舱盖已经就安装完毕了啊，安装完毕了。机翼下方有2个啊，总共是4个挂架孔啊，圆孔。因为它是变后掠翼的结构，所以说呢，它是要活动的啊，挂架是要活动可以转动的啊，不然的话它角度是没法进行调整，对吧？一定要转动才可以。首先最吸引人的、最引人注目的就是这个子母弹复散器啊，我们把它安装上去。但是有一个问题啊，这个安装上去以后啊，它这个机腹的中置挂架就不能用，支架的那个插槽啊就被堵住了，没办法进行一个飞行状态展示啊，所以说只能是起落架地面状态啊。翼下挂架的话，我们要注意啊，它的这个响尾蛇空空导弹啊是要安装在内侧的啊，安装在内侧，所以说它是这样安装，按这样安装啊。我们把这个插进去，好，轻轻的插进去。好的，另外一侧啊，轻轻的把它压进去。调整一下角度。好的啊，是可以转动的啊。这样的话，你这个后掠翼调整的时候，角度调整的时候啊，也可以做一个相应的调整啊，要确保它这个油箱导弹始终朝前啊。然后是它的这个干扰吊舱啊，电子战干扰吊舱，一组2个，一组2个。哎呦，小心点啊！好，这样的话，这个武器挂架就全部安装完毕啊。可以看到它这个机身啊，平尾是不能动的，塑料的平尾啊，垂尾是合金的，金属的啊。我们打开舱盖看看，啊，它这个舱盖是一体式的啊，就是向前面稍微拉一下。啊，抬起来稍微拉一下，它就能够开盖了啊，就能够开盖了啊，不需要把它替换啊，不需要把它替换，这样子啊就可以了。角度也是开的比较大的啊，方便我们飞行员放入。好，把盖子盖下。密合还是很严密的啊，座舱盖还是很严密的给它盖上啊。外观还是比较准确的。狂风这款战机呢是欧洲1/3啊。我们已经发了一个视频是台风的啊，今天我们发一个是狂风啊，改天我再抽空给大家发一个阵风啊，这样的话欧洲3风就凑齐了。好，那借这个机会呢，我把我手上的另外一款狂风也亮个相啊，就是这款啊，也是德国空军的经典的北约3色迷彩啊，它是老虎会涂装啊，老虎会涂装。这款模型呢是丽华出品的成品，非常罕见的丽华成品啊。丽华我们玩模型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它是一家德国著名的一家板件模型商啊。但是它之前其实它也出过一些少量的成品啊，这就是其中的一款。它这款成品呢，这个合金量也是比较高的啊，也是比较高的，外形也是非常准确的啊。但是呢，它有一个什么缺点呢？这个座舱盖是死的啊，粘死的，打不开，而且还没有飞行员啊。它这个变后掠翼结构特别松啊，特别松。好，这是一款丽华的啊，现在市面上也买不到了，是我海淘搞过来的啊。看一下啊，你们喜欢吗？狂风，欧洲狂风。好，喜欢的话记得转评赞一条龙。我们今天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啊，下期再见，拜拜。